丽园十一馆是广州一家极少数的中式园林酒家，紧邻荔枝湖公园西门，位于黄沙大道如意坊入口处一带，即从前的半塘莫燕洲。那里水网纵横，绿树林荫，荷塘舞袖点缀，风景秀丽，气候宜人，四处洋溢着古典气息，因此这也是广州四大园林酒家之一。据说唐丽园建于清朝道光年间，一湾红水绿，两岸荔枝红，文人雅士常聚其内。现在的唐丽园除汇集了各种西关传统名吃外，还推出多款新派粤菜，华灯初上，在车马喧闹中独辟此偶，素搜挂有红灯笼的花亭欣然停泊，坐在亭上赏湖观景，直如重临当年的荔枝湾，清茶一杯，美酒数盏，远处有渔歌唱晚，邻座有文人泼墨，酒不醉人，人自醉。是日，我们落座，服务小姐姐便热情招呼，并向我们介绍店里的招牌菜。于是我们便点了几个店里的招牌菜式，大快朵颐。现在就来品尝一下这道台山鳝鱼饭啊！好，哇，好香啊！嗯，鳝鱼呢肉质非常的弹牙，米饭呢是每一颗都非常的咸香，吃到嘴里面真的是齿甲留香。葱姜蒜的味道非常入味，然后也是肉质很弹牙，非常不错。肉质非常的细嫩，很多这种藤椒青椒的味道，是我喜欢的味道，非常棒。哇哦，看这个翠色欲滴哦。牛肉的咸香，还有这个圣瓜的清香，味蕾的碰撞，很好吃。夜晚的唐丽园装扮的安静中透着魅惑，廊墙两边挂满灯笼，还有几艘飘漾的小船，看看这个令人神往的意境，边吃边畅谈人生，岂不美哉美哉。